这辆从深圳过来的沃尔沃，大哥说准备带家人去买年货，200斤的老婆刚坐上车，结果整个车子都趴窝了。去 4S 店检查，是空气减震漏气了。4S 店说减震只换不修，4条一起更换，总价格要7万5。车主从口袋掏出手机，找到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立马联系我们，就开车过来。当我们把减震拆开，发现缓冲胶都磨废了，皮囊更是直接裂开一个大口，易损件全部换新，然后利用专用设备把新的皮囊与活塞和端头扣压回去。虽然师傅已经有上万条的扣压经验，依旧不敢有半点粗心。扣压好后都得仔细的检查。都看到这里，手艺人创作不易，能不能点个赞，鼓励鼓励？然后把修好的机芯与气包组装起来，把螺丝打紧，出厂前放入水中，已经不漏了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换新还是维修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